世事无常，人这一辈子说不好什么时候就会遇到突如其来的状况。大清早，在熟悉的出发地发生的这样一幕，先到一步记录了全程的孙夏是有点揪心的。刚才碰上一个事儿，有个120直接把女的给拉出来了，一个女孩晕倒了，直接绑着上120了，我都给你拍下来了。所以说减肥归减肥，但是一定不要过度减肥，有可能低血糖犯了。刚刚结束的瘦身之旅对 Jason 有那么点不友好。过度减肥有可能低血糖犯了。不过的确，对健康而言，有一件事情跟饮食和作息同样重要。不是，我是觉得更着急干嘛的？哎呀，我觉得没必要，人得多放松，心情好了才重要。哎，我就在这等了你们半个小时，也没有一个小哥哥问我要微信啊。孙夏有大龄单身女青年的心事儿 ，Jason 有全公司50多口人的心事儿。恼人的心事儿多了，很容易就……真的心情好太重要了，刘哥。你怎么突然？你是什么时候心情不好了吗？尤其是刚才有感而发，得放松，慢下来。所以，差不多每月1次的出行，就成了大家放松心情、逃离纷扰的出口。你不是减肥吗？我是有个模式的，只要一出去，我就开关就每顿都饿，3顿肯定饿。而这一次，他们还要了却一件共同的心事儿。我们要去还愿。曾经第一次留下美丽回忆的欧洲国家，好开心啊！空气都不一样了。给自己许下的愿，5周年的时候，要不要和各位吃货们来此庆祝一番呢？给别人许下的愿。Oh, that's so beautiful. I love it. Thank you very much. 一晃5年过去了。5年前 ，Maria 看上了孙夏的那条裙子，那这一次去呢，给她带一个礼物，希望能够找到她吧。虽然不知道还能不能看见热情开朗的 Maria， 但还是带着想要兑现这份承诺的心。5年前就只说5周年的时候要回奥地利，然后一直都没回来，所以这次我们回来了。Jason 他们再一次来到被誉为上帝的耳朵、充满艺术气息的中欧国家——奥地利。记得这个地方吗？记得呀。我们坐在那儿等7点钟开门，是吧？奥地利算是欧洲治安很好的发达国家。走吧，我们现在去取车吧。在这儿租一辆豪华车，大奔，低调点儿，也不用像在其他国家时那样小心翼翼的。这疤痕。租个这种外形看起来很辣的小车。我的奔驰呢？还不想啊？这个。第一呀。这个车灯应该亮啊。成排的大奔，终于找到自己那辆467尾号，这儿。却意外碰上了一个新问题。每来一次 get 一项新技能。不是呀，就是3个口啊。那你看这写的说明书是可以转过来的，可以啊，肯定能转，可以转过来的，肯定是可以转。上一家客人把车座摆成了火车一样的配置。哟，小心小心！太沉了，这个。对，转手，先放地，先放地。对既要装行李又要拍摄的咱们，它怎么能放下去？对，太难了。他来了。找来租车公司的人帮忙。You go to France. If you have another car, we can share. You can take it. Go to your home. 怎么也想不到，再次落地维也纳的第一件事儿，居然是修车。刘哥，平时在家跑步也没这样，你看看。
不过我确实就是从来没有换过车座子。顶着时差折腾了2个小时。Yeah. Perfect. 赶紧走吧，后面还有2个小时的车得开呢。是不是在这开车特别爽，刘哥？特别爽，不限速啊！哈哈。开在高速上，满眼都是5年前的影子。哇，来欧洲第一个国家，但是就美的让你是真的特别喜欢，自然人少，然后精致。两侧山林和草场遍布，沿途传统和现代错落。在萨尔茨堡天没亮就出发，然后那天路过了很多美丽的地方，但我们上次都没有时间了。而选择初秋时节回来，也是为了弥补上次的遗憾。所以说，我们这次上次路过那些小农村，我们好好体验一下。那就放松心情，开启一段投身自然怀抱的奥地利下乡之旅吧。哎呦，这青草香，我的天哪！吸一下新鲜空气啊！我的天哪，太爽了！空气里开始散发出浓郁的肥味儿，啊，这个马粪、牛粪加上青草的香味儿，说明已经到村儿里了。我们现在就到了这次要来的地方，叫上奥地利州。因地势而得名的上奥地利州，丘陵遍布。因为它这个有山，你看小镇都是错落的。相比于北美农村的广阔，东南亚农村的原始，日本农村的小巧，上奥地利州农村正是因独特的地貌而形成了山间藏湖、湖畔成林、林中有溪的层次感。而且现在又是收获的季节。对 ，everything come。沿着起伏的乡间公路开到天色越来越暗。哦哟，这是个河呀，好美啊，好美啊！他们的第一站正是上奥地利州东侧的门户，这就是施泰尔了，一座有着上千年历史的古老小城。哦，这儿 Hotel。千年古城里的酒店，当然也是一栋老家伙了。这个就是以前的老房子。巴洛克式的拱梁，狭长的走廊，高高低低的台阶，还有啥？太难找了，这500年房子。500年的房子改造的酒店里，竟然看不见一个人影，除了这个是历史建筑。你来的时候看见小鸟了吗？没有啊？还有好几只小鸟在那个楼头呢。这样一个弥漫着中世纪色彩的酒店里，这个床实在这么大，我就一张床。Jason 多希望看见个人呢。我们还有一会儿有一个朋友要见，他已经在楼下了。他们家族啊，在这500年也将近。Hello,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Summer. My name is Wolfgang. 他叫 Wolfgang， 一个重名率很高的德语名字，最有名的就是他。好美的广场，这里面房子啊，随便你一指，500年，这边一指1600年，那边一指800年。这可不是信口胡说，走在千年古镇里，随手一指就是文物。This house is very old. It is built in 1300年。欧洲人就是这样，一砖一瓦都愿意介绍给你。So your family
from here about 500 years, 600. 于是有了当地大乡绅的面子，尽管到得很晚。现在几点？现在是9点半，就感觉要睡觉的样子。别人餐厅还是愿意等着 Jason 他们。That's our restaurant. 那就是我们今天吃晚饭的地方。在一栋170年的新房子里。太饿了。我们现在是室外，旁边就是花园。哦，这个温度刚刚好，晚上。几乎看不见光污染，是欧洲乡下小镇普遍的特点。Up to 15 degrees minus. Yeah. 在10几度的舒适的凉夜，当地人的习惯。You want sparkling or still water? I drink beer. Beer. Okay. Oh, I like beer. 于是沃夫冈做主给大家推荐了本地的一款。A brewery is called Eggenberg. It's a castle. Oh, Eggenberg. Eggenberg, yeah. 所以说好水的地方酿好酒啊。没错，全奥地利的水都是直饮级别的。Cheers. Cheers. 干杯！那种清爽的味道久违了。我跟你讲，真是工作之后喝一杯啤酒太爽了。我拍这个节目以来，人生长得最胖的就是从奥地利开始，然后是德国。其实奥地利人爱喝酒的传统不全是因为喜好。哇 In the Middle Age, in former days, the water was so dirty. 作为重灾区，在那场堪称灾难的瘟疫过后， They had to drink beer because it was clean, not the normal water. 哦。Also the children did. 不会烧开水又没有净化技术的他们，就把酒当成了更清洁的饮料。I was in the school when I was 10 years. I came in the school of a monastery. 所以从小在修道院酒桶泡大的 Wolfgang 说起那个同为德语区的邻居。You think Germany beer is better than Austria or? No, it's not better. No, it's not better. 天下的邻居都互相瞧不上，可又总是相互影响着，尤其是在吃上。好漂亮 Beautiful. very beautiful. Yeah, it's beautiful. 几乎相同的菜式，奥地利就比它的邻居更精致一些。这里面有什么呢？有胡萝卜 （carrot） 生菜啊，然后土豆，然后还有那个根茎类的黄椒、草什么的啊。最重要的是蘑菇，蘑菇是他烤过的。10多种不同颜色的配料汇成一盘儿。Mahlzeit. Mahlzeit. When we start to eat, Mahlzeit. Mahlzeit， 请享用吧。这种乡村沙拉调味儿只用油醋汁儿，吃的就是新鲜食材，而且每一样都是汁水充盈。对，而且你最神奇的是，我再纠正一下，它这个是蘑菇是热的，然后蔬菜是冰的。对，蔬菜全部来自当地的有机农场，而其中的灵魂则是这几个那个土豆。太香了！我好久没有吃过这样正宗的奥地利的土豆。作为全欧洲的基本口粮，只要稍微用黄油炒一下，这土豆太好吃了。是不是就是中国那种炒土豆？但是中国不会放黄油炒，它就是放黄油炒，就能激发出土豆绵软细腻的口感。哎，我跟你讲，我感觉它是把所有的这个季节能收到的新鲜的食材都给你混在里头了。没错，既然是来下乡，怎么能少得了那些时令山珍？你看这个大蘑菇，它整体你别看它是一道沙拉，但是我觉得它跟意式的完全不一样。好香啊！这种口感如鸡丝的蘑菇，正是东欧最有名的鸡油菌。
The weather is perfect because it needs rain. 它对这个天气要求特别高。所以我 And here in the mountains you can find a lot. 下午一阵秋雨，让它成为了今日锦上添花的亮点。而且这个沙拉真的是吃饱的吃，吃撑的吃。我吃了一半，我已经撑得不行了。我发现他们家吃的也很健康了，就是以前那个我们吃都是土豆多，蔬菜很少，现在就是蔬菜很多，土豆就是一点作为点缀，作为主食。风卷残云地吃着这样一盘草，绝不止因为饿了一天，饥不择食。我可以说，不爱吃西方沙拉的你应该都会很喜欢，因为能吃到蔬菜的甜。哎，这真不太像西方传统的沙拉。它足以让你对沙拉的概念重新升级了。我觉得来奥地利这次我就吃它就行了，真的，肯定特别减肥。健康又美味，让 Jason 想起了一个德国大姐教过的话 So good. So good. 是一句粗话。啊？还有鸡？我说我们不是点了鸡吗？但没点，只点啥？太困了，点菜的时候闹了点小误会。So we have chicken, Yeah. and salad. Yeah. And noodles. 不用，没有下一道了。所以怪不得沙拉这么大呢。那我明天再多吃点吧。明天多吃点，今天晚上早点睡。就当是少吃一口，舒服一宿。 Chicken. 许下明天吃鸡的约定，早点休息吧。哇，风景美如画呀！诗情画意呀！假的，这就是假的，假的，这都是。白天才能看出来，这个夹在恩斯河与施泰尔河交汇处的小城，如油画一般的精巧。轻盈地踏上我们的城，让人完全想象不到，施泰尔竟然是一座工业城市。昨天他说了，这个宝马，他很骄傲。对，工厂。能把生产和环保平衡得如此完美，所以当地人也更愿意跟大自然亲密接触一下。饥肠辘辘啊，要运动。用一种咱们很熟悉的方式，可以来这租自行车，我明天要来这租自行车。你看看多少钱？2499欧。Hi, good morning. Good morning. Is the big boss here? 这家自行豪车店的老板是 Wolfgang 的朋友。 You're a rich man. You know how it works? 开玩笑呢，他大概不知道咱们可是来自自行车大国。 Please. Yes. Yeah. The button. 跟在健身房骑自行车似的。这些豪车主要豪在了4个档位的助力系统上。啊，所以这个不是电动车，是帮助你轻松一点的车。难怪减下肥的摄像师傅不来，他太了解这些欧洲国家了。 It's too small. I'm big head. 那就让怎么也减不下来的 Jason 多运动运动吧。X Fun 吃货俱乐部，我们要下乡啦 X Fun 外卖天团出发了。太美了，是啊，太漂亮了。爱上一个地方不用太多理由，有时候只需要一眼。真的，这一刻你特别想放下手机，放下所有的通信。不论河边，呀，大鹅！
不论林中，不论田间，我们现在真的就到农村了，你看，树、玉米地，从城镇一直到真正的农村，每一眼都如画儿一般。Hello， 果然骑行才是最适合这儿的生活方式。所有人也开始理解为什么要骑助力车了。这块够大的！我的妈呀，这都不行。我的妈，有助力跟没助力一样，好吗？登高爬坡了近2个小时，想象中的运动，生生骑成了要死要活。嗓子好干，脚下好酸，终点在哪儿呢？我们到了。这儿就是施泰尔20公里外的一座农庄，宁可骑断了腿也要来这儿。在一个山坡上面，我们为什么要来这儿呢？来这儿会有什么呢？因为据说这儿出产的一种饮品，在全奥地利都是很出名的。My name is Hannes. Hannes. Hello. 迎接他们的是大庄主 Hannes。Second boss. This is for the farm, and I'm the boss for the. 这些饮品都是他亲手制作的。1547年，在这个将近500年的地窖里，我天哪！你看这证书，都发了霉啊！而满墙的证书都是给他的。那么问题来了，什么是 Cider 呢？ Cider 产量仅次于葡萄酒的全球第2大果酒，相传跟金字塔同龄。我们在西班牙喝过苹果 Cider， 其实就是一种气泡酒。奥地利盛产的又酸又涩的小苹果，恰恰是 Cider 完美的原料。We have 3.5%. 只有3.5的酒精。所以说是酒，入口更像是饮料。比西班牙的好喝。Better than Spain。这些还是得益于当地优质的原料。But it's flavor about the apple is very rich flavor here. Yes. Yeah. Yeah. We have every year a gold medal. 而这支斩奖无数的，还只是他家的基本款。Now we come to the next one. 下一瓶只有在奥地利才能喝到。The beer are only here in Austria, and the apple is all of the world. Yeah. 独特的梨塞的怎么样呢？哎，这个没有很浓郁的梨味儿，但是香，就是果香。说实话，有点水了。这颜色都不一样。 The third one. Open。最后一瓶是加了草莓汁的苹果塞的。天生草莓就能有让人愉悦的味道，特别浓郁，它把那个香味保留下来了，特别像吃草莓。对，就是草莓最后的那种草莓特有的香气，特别浓郁。加在塞达中，干裂爽口，齿颊留香，绝对是女人们的最爱。我觉得这很好。 Which one do you like? Yeah, this one is This one? my Favorite. Yes. Yeah.
而且苹果抗氧化的神奇天赋不用再说了。想要吗？这在中国是买不到的哦，在奥地利也不是随便到处都能买，只有来这里。最特别的这一款，我们都觉得特别好喝的，加了草莓的。草莓苹果 cider， 送给你们。关注 XFun 吃货俱乐部微信公众号，参与活动。不爱吃苹果，就一起来喝掉它吧。快来，开孙姐，机了吗？这是刘哥最喜欢的。登高望远，但是这个景我是真的喜欢了。Oh my god！ Jason 最喜欢的明明就是这些。我们现在准备开始吃中午饭了。So this is a cold platter， 冷盘，冷盘，但是很厚啊。来真正的乡下，菜的风格也越来越农家。这个很奥地利，很德国的感觉。酸黄瓜、肥肉片、五花肉，还有火腿、生的青椒、熟的鸡蛋。这里主营的就是酿酒，没有热菜执照的 Hannas 能提供肉类大拼盘儿。哇！最重要的要配上它这个面包吃，这些已经足够了。这个猪肉酱，哦，我觉得这个非常好吃。再来。上一次吃东西还是昨晚的一盘草，现在不管抹多少酱，都觉得心安理得。哎，我口水。它这个最重要的是要放上那个洋葱，是吧？这种吃法像极了于大丁的日常午餐。咸的，烟熏的，哇，好香啊，肥瘦相间。跟德国的风俗很像，猪肉可是奥地利人的最爱。配上面包之后呢，你会觉得就是很协调，尤其是这种大名鼎鼎的黑麦面包。我觉得可以多放几片肉，它这个味道特别的，就肉香味特别重。可能我们今天太饿了。确实太饿了，不管熏肉、肘子还是火腿，你往那个面包上抹抹。来一个，我看它好久。猪油我们都是用来做饭的，对吧？哪怕只抹猪油，都成了美味。哦，它是把那个猪油上有一点什么，像香肠里的肥肉，它把它做成汁儿了。它炼的特别细，不粗。在施泰尔20公里外的农庄，终于找到了下乡的感觉。其实真的，奥地利的乡下的口味跟我们中国北方人的口味挺像。当然，也想来这里品尝美酒的朋友，记住，哎，我太热了，这下午2点骑回去会中暑的。开车只要20分钟。我们现在回来了啊！记录我们从这出发到目前回来37.69公里 公里啊 ！Thank you, Wolfgang. Thank you. I hope you enjoy. 哇！60岁的 Wolfgang 居然跟没事人一样。Are you okay? I'm okay. I hope you are. 一个60岁的人跟我挑战，而且他还记着昨晚的约定。要不是为了那只鸡呀，我真的是骑完这么久的自行车。那是一只什么鸡呀？到底是一只什么鸡，让他们拖着自己继续往餐厅走？又见面啦！又来了，但是这个餐厅啊，真的好吃啊。对，光那沙拉就让我们觉得有点中午的解饱，晚饭是来解馋的。So you have a nice background with the forest, no? 白天跟晚上真的不一样，好吧？晚上旁边根本看不出是什么东西来。白天才能看出来，餐厅外就是一片天然氧吧。纯，真的是新鲜柠檬汁，咸的。新鲜柠檬汁加苏打水，我的天哪！先用加盐柠檬水补充点电解质吧，菜马上就到。哇，
We have the pasta with the mushrooms. Okay. And let the ladies. Yes, please. Yeah. 看来这家餐厅在当地还是比较讲究的。 pasta， 然后他说全是花，特别适合女孩子。而且他说了，跟我们昨天晚上吃的一样，就是说这个季节是 mushroom seasonal， 就是蘑菇的季节，蘑菇的季节，蘑菇丰收的季节。那么时令又那么漂亮，那咱们先吃鱼吧。好，来尝尝鱼。对，还是得先吃肉。 它横切面就这么大，对，其实蛮大的，就是作为淡水鱼来说。这个好像炸过。食材是来自上奥地利州的淡水湖鲈鱼，闻起来好鲜，闻起来好鲜啊！生长在没有人为污染的优质水中，鱼肉自然是鲜美细腻，很香。这个肉一点都不柴，特别嫩。 肉质虽然不如海鱼那么肥，而且它皮是煎过，是脆的，里边的肉是嫩的，煎一下刚好补足了香气。可以配点鱼籽在上面，因为我觉得它味道好淡啊，比较没有那么咸。对，它没有调太多的味道，可能就要搭配一些这底下的配菜。搭配了鱼籽、黄瓜和紫米饭，这个我觉得比较亚洲人会很喜欢。虽然量少。 但摆盘和做法确实比中午要精致多了。下一个，这个是季节限定啊，这个季节是吃蘑菇的，所以他们家就用季节食材做了这个 pasta。简单的 pasta 都摆特别好看。颇具艺术气息的奥地利人，把对生活的情趣也投入到菜上。哇哦 pasta 主要吃酱，在意大利啊。哇，白酱，酱是熟悉的白酱，而面，中国的面，感觉像中国面一样，就像鸡蛋面煮了水，然后给你滤了水之后，是加入了鸡蛋的 spaghetti， 意大利实心粉，主要是咸盐的味道，咸，还有蘑菇的那个香味儿，然后呢，吃进嘴里之后还会有葱香。 确实很少能在意大利面里吃见过葱，所以特别清脆的小葱，所以它是一道结合了感觉是亚洲感觉的。这个面绝对就是鸡蛋面，然后煮完了之后还挺弹牙的。时令的鸡油菌依然是肉感又多汁，就是我们昨天吃沙拉里的蘑菇，特别厚，一丝一丝的，像鸡腿儿。我觉得有点停不下来，你知道吗？本来是想吃鸡。 竟然意外发现这么合口的面条，这个得配点啤酒，或者配点其他的那个葡萄酒。来柠檬汁吧，今天。好。那只心心念念的鸡，下面这一个就是为它而来的鸡。那这鸡腿就只有一个，当然要给女士了，来尝尝。Jason 也很想吃，但还是拿出了基本的风度。 结果，这其实没有什么味道。对，想了一晚上白想，有点让人失望了。我觉得炸鸡这种东西可能真的就比较普通吧。炸鸡这种东西，因为快餐做的太好吃了，对，所以一般的正餐厅做这个其实都比较不容易做出彩。所以来施泰尔，如果愿意尝尝这家有点格调的餐厅，点鱼和意大利面就够了。 Salad for you. Oh, that's great. Thank you. 最后给姗姗来迟的Wolfgang和刘大胖点一盘昨天的沙拉。我觉得来奥地利这次我就吃它就行了，真的，肯定特别减肥。有的人可是连叉子都拿不动了。想想对面的人是60岁，人都没这样啊，我该抑郁了。祝这个只要一出来就大病不断、小灾不停的家伙平安吧！哇，这个夕阳太舒服了。到点了，是吧？时差已经上头了。吃完晚饭，夕阳西下，小城开启了晚间的序幕。
下了班的人开始享受这里的悠闲时光，而一个古老的职业现在也要开始上班了。今天晚上要做施泰尔的守夜人。Yeah, and here we can see Mary's Church. 1572, we had the highest flood ever. 在中世纪，守夜人是巡视城镇警情和火情的夜行者，有点像咱们的更夫。天干物燥，小心火烛。只不过他们是用唱的。他说有首歌啊，要唱歌他们。边走边唱，穿街过巷。在中世纪，他们默默地守卫着这座因商贸致富的城市。天干物燥，小心火烛。只不过施泰尔的守夜人并不只负责巡街。这特别吵。哎，你们家注意啊！啊，那个灯关了啊！注意防火防盗。还必须得登高眺望。你看，因为以前那灯特别小。真的是以前的人矮。哇，好吓人啊！这座228阶塔楼的教堂建造于15世纪。哇！这就是一个值班室。哇！这就是一个上夜班的地方。从这儿可以俯瞰整座城市。太美了！哇，真的是！太美了！上来都不觉得有问题了，太好看了。古代与现代错落，曾经富甲一方、喧嚣繁荣的王城。如今变成了历史与自然和谐相处的安宁之所。而我觉得来这最深的感觉是，人家上百年、上千年的建筑还能够保护得很好。虽然不如维也纳壮阔巍峨，却别有一番舒心自然。金秋月下，清亮的号声从天上传来，告诉人们丰收将至。下一集离开古城，他们将前往真正的丰收之地。这是我看过最时髦的渔夫了。地表最纯净的湖水。买什么矿泉水费钱，刘哥。湖中最鲜美的渔产。哦，very good。你可能遭遇冷峻的臭脸。You are the chef? No. No. 也可能邂逅热情的派对。这家看着不错吧？真是，这味儿太香了。在奥地利瑰宝的湖区，别说你只认识哈尔施塔特，精美的宝藏小镇还有太多太多。6 years ago, she said that she wanted traditional Chinese clothes for ladies. So we want to find her. Yeah. 回来的路上 ，Jason 也向遍地是朋友的 Wolfgang 打听起了 Maria。I think she's. I can have a look, Maria.
Yeah. Yeah. Thank you. if you can find. 希望他们能如愿吧。即日起关注 XFun 吃货俱乐部官方微信，回复攻略就能获取最全的餐厅信息哟，持续更新中。Hello， 大家看到我脸上的妆花了吗？我刚刚去泳池游泳了，然后我的眼线笔和眉笔就是那个防水的嘛，所以整体来讲没有花太多。但是我现在要洗澡了，所以要卸个妆。然后这个呢也是一个卸妆啫喱，这个不是卸妆油，也不是卸妆乳，它是一个啫喱状的，然后挤出来大概就这样，透明色的。绿色的吗？对，透明的绿色，这是抹茶的。然后这个有什么好处呢？就是卸的特别干净，而且它自然卸妆。卸给你们看啊，大型卸妆现场。你看，我卸妆的过程中还是可以睁开眼睛，因为它不是那种迷眼的过程。看啊，卸完了以后。这个时候你可以拿水洗，然后也可以拿那个化妆棉擦。你看，卸的特别干净，然后睫毛膏什么的一下子就可以搓掉了。然后它这个主打的呢是自然卸妆，就是你挤到脸上以后，它会自动的给你卸，就不需要你再像我们挤上这个化妆棉，然后使劲的擦眼睛，因为长时间的拽这个眼部的皮肤就不太好嘛。而且这个是脸部和眼部、唇部一体的，也就是说这一瓶可以卸很多个部位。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我近期用了，你看我已经用了快小半瓶了，来海南出差。我近期用过的很好的一个卸妆产品，而且最主要的是什么？它量很大呀，因为你知道卸妆油和卸妆乳对于长期化妆的人来说是耗费非常大的，但是其实你只要挤一泵就可以用全脸甚至脖子，而且很多男生不注意卸妆，觉得好像涂隔离、涂防晒不需要卸，但其实那些东西也是应该用卸妆卸的。但是用卸妆油呢，你会觉得好像有点太重了，卸妆液有可能卸不干净，你就可以选择这样一款卸妆的啫喱，然后既轻薄，然后又卸得非常干净，所以这个是男女生都通用的，而且它可是日本 Cosmo 大赏的第1位呢。如果大家想用这种懒人卸妆法，又可以获得一个很干净的皮肤状态的话，就可以去我们的吃喝杂货店去搜这一款的京都宇治茶的这个卸妆啫喱，然后价格也非常的友好，大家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也可以直接去我们的吃喝杂货店购买，超棒的。微信号搜索 XFun China， 点击关注进入吃喝杂货店。如微信已升级新版，可点击任意一条头条文章，下拉至文末，长按2维码就可以进店购买心仪的产品哦。这么多期节目看完了，来，我们做一次随堂小考。新西兰入境的小 tips 来列举一下。日本哪里可以用勺挖着吃金枪鱼？什么？这么多干货，你一条都没 get 到？哎，没关系，贴心的 Jason 早就为你们画好了补课的重点。在爱奇艺首页输入 XFun 吃货俱乐部，加上你们想要补课的目的地，你就会发现，嘿，是不是还挺神奇的？目的地形成一键回顾，秒速看完所有名场面。真乃出国旅行补课之良品。人有悲欢离合，月有阴晴圆缺，世间万物皆不可称完美。即使是 XFun 吃货俱乐部一路发展到现在，也依然有所欠缺。缺什么？缺人，非常缺人。想播出一期节目，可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在你看不到的地方，有一群人为此经过99道工序，添加81道风味，才能让节目最终上桌，上线。不应当，不应当，我们都只是小可爱呀。整天哭着喊着要加入我们的你们，不要说我们没给机会哦。我们需要摄影剪辑、短视频编导、节目编导、后期包装、客服专员、选品专员、运营编辑以及行政专员。可以没有经验，但是要有态度和技术。详情微信关注 XFun China， 点击小按钮就可以了解啦。觉得自己有戏的戏精，快把简历扔过来，扔过来！但是在这之前，我希望你想清楚，因为你一旦加入了，等待你的将会是见偶像、变名媛、被投喂、非常投喂、被高级投喂。所谓幸福让人发胖，大概就是这个意思吧。我们可是认真的在招聘，那些说我只会吃什么都不会呀，我除了美貌一无是处的人，出门隔壁小鲜肉招募处投递简历，不送啊！